晚上都说是有啥问题的话，明天我来解决。放在门上。好吧。你看不是有个槽吗？槽里面。啊，对。我要看一下你那个打的怎么样。关门。哎，这个门是手动的，门没有自动门。哇，太高了。看一下。还没呀，这个旁边压。我这里也要是这期吗？啊，这么多了。完了，不要压了吧？对呀，对，压的，没压的。再下。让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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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一下。压的不下压，这已经搅完了，好像没了里面。哎，打开。前面门也打开。没了就停。